尝尝那些大大奢侈的肉类美食。都花了，一分不留，一分不留啊！能看出来这是啥肉吗？啊，哎，对，马肉，刺身级别的马肉啊，这些448元子，都垮它，一分不留，一分不留。来的时候哈是一小块一小块，各个位置都有，反正瞅着都是这种五花三层的啊，油脂很丰富。香啊！肉比较嫩，当中带着一点小油筋儿。对，然后呢，这个油脂啊，非常非常香。我记得啊，老一辈人都说马肉酸，那是他们吃的熟的，生的我没吃出来酸呐，这种感觉。有时候我感觉它比刺身的牛肉都好吃。哎，这口大根才多。新鲜带皮驴肋板肉，这些5斤495元子，都花了，一分不留，一分不留。它这个说白了就是驴排肉啊，然后呢带皮的哈，把这个骨头剔掉了。驴肉啊，说实话咱们没少吃啊，什么驴板肠啊，包括这个卤的这个驴肋板，咱也吃过，但是呢都是卤熟的。有老铁就发出质疑啊，说我吃那玩意都不一定是不是驴肉，尤其那个驴板肠，说有老多搁马肠子代替的了。今儿咱们买新鲜的，这个错不了了吧？咱们今天啊就是给它清水煮出来蘸盐面吃，尝尝驴肉原本到底是多香。我说实在的，这肉瞅着就能好吃啊。Later， 就是这种感觉。妈呀！啊，蘸点盐面，香而不腻，有肥有瘦有皮，能看见吗？比牛肉嫩，比猪肉香，也不腥也不酸，爽！皖南山区黑猪猪排，这些6斤378元子，还给带了一袋包子，60多块钱1斤的猪排，在这期视频里头平平无奇。多说一句，我都感觉会影响流量，赶紧红烧出来尝尝啥味得了。干靠排骨，都别划走啊，一会儿更精彩。他家还卖那个五花肉啊，那视频里头看着才有食欲呢。总结起来就是比一般的猪排骨香，也比一般的猪排骨贵啊！完事下一个，国产 A5 和牛眼肉，这2片1410元子，都花了，一分不留，一分不留啊！这一片是1斤啊，一共2片2斤。瞅着纹路确实是好看啊，我脑袋里都是疑问啊，这个价格不能是合成的了吧？就是我绝对没有崇洋媚外的意思，但是说国产和牛也这么贵吗？可不敢胡说。分36期干的，硬整，煎出来尝尝啥味儿。Later， 这1斤的牛排得煎出来半斤的油。等我说好不好吃呢？700块钱1斤的牛排，它能难吃到哪儿去啊？